彻底不对劲了。今年第9号台风巴威的路径再次调整，它登陆我国华东沿海的概率已经出现断崖式暴涨，目前已经稳定卡在17级超强台风级别，中心最低气压直接跌到910百帕，属于顶级台风强度。很多人对17级风力没啥概念，就这么说吧，常规风力检测仪器根本测不出它的极限威力。这种极端风速能轻松拦腰折断成片的路边大树，高层楼房的玻璃幕墙会被狂风瞬间撕碎，整片脱落。几十吨的重型货车停在路边都会被直接掀翻。千万别抱着侥幸心理，觉得台风年年有，不用太紧张。一旦放松警惕，提前做的所有防护准备基本全部作废。今天不讲网上烂大街的基础常识，只说2个绝大多数人不知道的台风致命盲区，也是历次台风灾害里伤亡最多、最容易被忽略的隐形风险。17级台风靠近陆地时，会形成超大范围的低压中心，就像一个巨型真空把火罐死死扣在海面之上，直接强行抬高海平面，把海量海水疯狂推向近海沿岸。如果刚好碰上天文大潮，危险程度直接翻倍。原本远离海岸线的城市街区会短时间内被海水倒灌淹没，这种内陆涌浪速度极快，完全没有预判和缓冲时间，普通人根本来不及撤离，一旦卷入浑浊水流，生还概率极低。还有一点很重要，很多遇难者都是栽在这个致命误区里。你要是看窗外突然没动静了，没风没雨，跟停了似的，记住了，这可不是台风过去了，这是最危险的信号。台风核心风眼刚好经过你所在的区域，风眼内部气流稳定，寂静无风，只是短暂的假象。这个安静窗口期通常只有20-30分钟，一旦风眼移走，风向会直接180度彻底反转。第2轮狂风暴雨强度会比第1轮更加凶猛，这时候出门拍照、透气、检查情况，基本没有生还可能。接下来给大家说几个普通人必记的保命细节，全是实战经验。第一，台风暴雨天气绝对不要去地下车库挪车，很多车主心疼车辆，偏偏会犯这个低级错误。地下车库是城市积水倒灌的重灾区，也是最低洼地带，短短几分钟，积水就能彻底淹没整个车库，人一旦被困在车内，等同于锁死在密闭空间里，无从逃生。第二，千万不要站在落地窗前看风雨景色，17级狂风会让建筑墙体产生正负交替的巨大压力，大面积玻璃受力不均，会瞬间炸裂崩碎，飞溅的玻璃碎片杀伤力堪比高速飞刀。台风期间尽量待在无窗户的室内核心区域。第三，路面积水区域坚决不要贸然涉水通行，别觉得水只到小腿位置就可以放心走路，浑浊积水之下藏着被冲开的井盖塌陷路面，还有被风雨扯断的裸露电线，漏电风险防不胜防，肉眼完全无法预判水下隐患，涉水就是赌命。第四，提前把手机、充电宝全部充满电量，这不是为了休闲娱乐，是台风天唯一的求生通讯保障。超强台风过境，极易造成电网瘫痪、基站受损，满电设备是你接收预警、联系救援的唯一渠道。最后，重点提醒大家，停课、停运、航班取消从来不是小题大做，防灾预警从来不会提前吓唬人，只会提前保命。台风最危险的时刻，不是风雨肆虐的中期，而是台风刚刚登陆、风雨骤然加剧的前几个小时，一次侥幸的疏忽，大概率就是无法挽回的结局。面对这场年度超强台风考验，你觉得真正需要过关的是天气，还是我们的防灾意识？